我的老婆为了证明闺蜜的老公才是最香的，竟然天天约人家老公去爬山锻炼身体。一气之下，我反手跟她离了婚。走出民政局大门的那一刻，老婆周娜头也不回的上了车，转身打电话给自己的好闺蜜，语气欢快的说道：“姐妹，今天终于自由了，把你老公喊出来，晚上陪我酒吧通宵走起，今天不醉不归。”而我却感到从未有过的轻松。抬头看向湛蓝的天空，我仿佛第一次看到了未来。徐福海，恭喜你重获新生，绑定神豪人生系统，新手基金1亿元已发放。突然响起了提示音，吓了一跳，难道是太开心了？出现幻听了，嘟嘟手机传来一阵声响，掏出手机，看到那1个亿的余额，我眼睛瞬间睁大。尽管我内心震惊狂喜，但总算没有当众失态。本来想到帝豪洗浴中心洗洗晦气，可刚上3楼，耳边突然响起一个熟悉的声音：“老徐，是你吗？”听到这个声音，我转身就看到了一个熟人，而且是我此刻很不想看到的熟人。眼前这个人不是别人，正是前妻周娜的闺蜜林蜜雪。此刻的她虽然穿着宽松的浴袍，依然掩盖不住那惊人的规模。我看了一眼，连忙把视线移开。蜜雪啊，真巧。我不知道说什么，只得打了个招呼。是啊，没想到在这儿看到你。林蜜雪也觉得有些尴尬，但同时又有些刺激。闺蜜周娜刚离婚，自己就在这样的场合下见到她前夫，这让她有一种打破某种界限的感觉。那个，你和娜娜的事刚听说，真挺可惜的。都这么多年了，没想到走到这一步。没什么可惜的，我们的情况你都知道，分开对我们2个都是一种解脱。以前不离是为了孩子，现在孩子也大了懂事了，与其彼此痛苦，不如放手，让彼此都去追求想要的生活。林蜜雪笑着说道：“要我说，娜娜就是太不懂得珍惜。徐哥，你人这么好，以后一定能找到更好的。”尽管知道林蜜雪是随口安慰我，我依然礼貌地冲她点头说了声谢。对了，蜜雪，你现在做什么呢？还在那个售楼处上班吗？对啊，还在那儿干了5、6年了，没有好地方去。林蜜雪摇了摇头，叹了口气：“怎么了？那里不是咱们这儿最大的地产吗？听说你们待遇挺好的。”徐哥，你说那是以前啊，你也不是不知道现在的地产行业不景气，房子越来越难卖了。我们现在就快吃土了。林蜜雪叹了口气说道：“真的假的？我可不信。对了，说到房子，我刚好有事想问问。”我像是想起来什么，我和周娜离了婚，净身出户，眼下可是没地方去住。虽然可以挤一下单位的宿舍，但如今我过一身价，可不想再受那个罪了。啥事？徐哥，你说吧，能帮上的忙一定帮。林蜜雪笑嘻嘻地说道，还拍了拍胸口，砰砰2声闷响，让我有些心跳加速。你那里有精装的可以马上入住的房子吗？我问道。当然有啊，徐哥，你要房子？听到我这句话，林蜜雪顿时来了精神。是啊，你也知道我现在和周娜分了，当然要找房子。我很自然地说道。当然有，徐哥，我现在就带你去看。听到我的话，林蜜雪顿时顾不上汗蒸了，拉起我就往外走。急什么呀？我还没消费呢。找房子才是大事，把房子确定下来，再回来消费也一样。你先在这里等我一会儿，我先去换回衣服。听到林蜜雪的话，我想了想，倒还真是那么回事。虽然眼下我身家丰厚，怎么着也不至于流落街头，但买房子也是早晚的事。既然碰上了林蜜雪，她又这么热情，就顺便去看一下吧。我坐在大厅等了没一会，林蜜雪已经换完衣服出来了，简单的一套工作服，却被林蜜雪硬是穿出了不一样味道。我深吸了口气，努力平复有些加速的心跳。你怎么过来的？我打车过来的，你呢？林蜜雪一边说一边四下打量。我骑车来的，要不我们分头行动，在你们公司门前汇合。我一边说着，一边朝着自己刚买的 T-Max 560走去。也行，这是你的车。林蜜雪话说一半，突然发现我走到一辆非常漂亮的摩托车旁边，居然直接骑了上去。对啊，刚买的。我接过话，很自然地回答了，随即戴上头盔。林蜜雪一边说着，一边忍不住仔细打量着。太帅了，这车多少钱了？虽然对摩托车不了解，但那满眼的高级感却告诉他这车肯定不便宜。就在我不知道该怎么回答的时候，哥们儿，车不错啊，新款的 T-Max 560。旁边一辆哈雷摩托车轰轰地停了下来，车主摘下头盔，和我热情地打起了招呼。这车可挺难搞，落地17、8万吧。我笑着点了点头，随意和他聊了几句，说者无心，听者有意。听到这辆看上去挺酷的摩托车居然要17、8万，林蜜雪眼睛都瞪大了。她在恒顺地产干了6年多，去年才咬咬牙买了一辆代步的小精锐，就这还办得分期。可眼前这辆2轮的摩托车居然抵得上她2辆小精锐。林蜜雪不了解摩托车，怎么也不理解摩托车为什么比汽车还要贵。再看我，林蜜雪突然发现自己有些看不懂了。她听周娜说，我每个月工资都是全额上交，平时零花1个月都不超过500，可这刚离婚就一身名牌，现在又骑着这么贵的摩托车，难道这家伙是个隐形富豪？之前都是在扮猪吃老虎，可是以周娜的精明，这么长时间又发现不了。林蜜雪觉得自己发现了了不得的大秘密。徐哥，我坐你摩托车去吧，行不？打车太麻烦，还没有这个快。行，上来吧。听到林蜜雪的话，我也没多想，拍了拍后座示意她坐上来。林蜜雪坐上摩托车后座，看着我的后背犹豫了片刻，伸出双手轻轻搂住了我的腰。我感觉一双柔软的小手贴在了自己腰上，不禁打了一个激灵，努力排除脑海里的杂念，专心开着车子融入了车流之中。来到销售处的大厅里，林蜜雪迅速进入了工作状态，拿过厚厚一本资料，一边翻动一边询问着我。徐哥，你想租什么样的房？我是想找精装修能马上入住的房子，不过不是租，如果有合适的，我想直接买下来。听到我的话，林蜜雪顿时吃了一惊，她实在没想到这个徐哥刚和周娜离婚，居然马上就要买房子。看着林蜜雪一脸意外的样子，我心里有些好笑，同时也有些暗爽。不过我并不很讨厌这样的林蜜雪，都是成年人，谁还没点心机？特别是像林蜜雪这样又漂亮又懂得利用自身优势的，我觉得看着这个女人一次次吃惊的样子还挺有意思。租房子太麻烦了，还要想着搬家，你帮我看看锦江园小区还有没有符合要求的大平层。对了，
一定要精装修，能马上入住的，自己装修太麻烦了。我笑着说道。锦江园的大平层听到我的话，林蜜雪甚至怀疑自己是不幻听了。锦江园啊，那是本市最高档的住宅区，临江而建，位于繁华的市中心，闹中取静。小区里大部分都是不超过6层的电梯洋房，中心区的楼王更是拥有600平方米以上的超大平层。林蜜雪曾经陪客户看过2次样板间，那种无与伦比的贵气奢华，让她震撼之余，更是羡慕嫉妒到几乎疯狂。而这个平时看上去老实巴交的我，居然要买锦江园的大平层，他是在做梦吗？徐哥，你没和我开玩笑吧？锦江园小区的房价将近3万一平，大平层最小面积都在200平方米以上。只有200平方米吗？小了点。我记得当时宣传广告的时候，中间位置的楼王有680平方米的精装豪华大平层，现在还有吗？徐哥，你问这干嘛？林蜜雪有些结巴地问道。问当然是要买呀，不然问着玩吗？我有些好笑地说道。来到601，林蜜雪有些紧张地打开房门，又给我换了鞋套，两个人便径直走进屋内。刚一进门，还未看到主厅，我便被眼前的超大玄关吸引住了。对比这里，之前自己住的那个106平方米的小3室，局促得像个贫民窟。再来到主卧室，看到那张2.2米的超级大床，我眼里的满意之色更浓。这么宽敞的实木大床看上去就很爽，当然如果有个美女相陪那就更棒了。想到这里，我不由得看了一眼身边的林蜜雪。平心而论，林蜜雪虽然已经30多了，但那种清熟的味道绝对不是青涩小姑娘能比的，最少能打85分以上。仿佛感受到了我的目光，林蜜雪脸色有些发烫，但却没有躲避我的目光，眼底甚至还有一些小小的窃喜。看完了卧室，又简单逛了逛其他房间，我十分满意。这房子多少钱？一口价3000万，要不徐哥，我带你再去看看别的房子。林蜜雪小声说。我看了，就是这儿，办手续吧。我轻松愉快地说道。什么？徐哥，你要买这套房子？这里要3000万了。听到我的话，林蜜雪的眼睛瞬间瞪大。什么？徐哥，你要买这套房子？这里要3000万了。对啊，这房子我很满意，你不会告诉我这里不能买吧？我半开玩笑地说道。看着林蜜雪一次次被自己惊吓到的样子，我的恶趣味得到了极大的满足。林蜜雪艰难地点点头，和我一起下楼准备办理手续。一路上林蜜雪都是迷迷糊糊，直到我掏出银行卡准备刷卡的那一刻，她才好像清醒过来。锦江园的楼王售出3000万的成交价，连销售经理都被惊动了。整个售楼处的人都围在我和林蜜雪两人身边，看着我将银行卡插入 POS 机中，输入密码，刷卡成功，看着长长的收据从 POS 机中刷出。恭喜徐先生成为我们锦江园最尊贵的业主。随即带领全体售楼处人员集体给我深深鞠躬。真的卖出去了。看着眼前这一幕，林蜜雪艰难地咽了口水。小林，徐先生是我们最尊贵的业主。下一步你负责全程和徐先生对接，不管徐先生有什么要求都要无条件满足，听到了吗？经理来到林蜜雪身边，严肃地说道。听着马经理话里的意思，特别是那个无条件满足，林蜜雪像是想到了什么，红着脸点了点头，再次从恒顺地产出来，坐在摩托车后座上。这一次林蜜雪很自然地搂住了我的腰，等到车子启动后，犹豫了片刻后，轻轻将身体贴在了我的背上。正在专心骑车的我，突然觉得后背两侧传来一阵温热柔软的感觉，这一点让他握稳了车把。幸好高档摩托车的平衡性极佳，才没有发生意外。后座上林蜜雪的心跳急剧加速，几次想支起身体，想到锦江园内那套680平的超豪华大平层，又下不了那个决心，最后索性把头埋在了我的背上。嗅着皮夹克高档面料传来的蛋皮革味，居然有些醉了。银泰百货本市规模最大、最高档的百货商场，几个小时前我还在这里为自己置办行头，花了20大几万，没想到这么快就要杀了回来。换做以前这种高档场所，我一年基本上也来不了2次。两个人并排走进商场，一路上我感受到了不少男人羡慕嫉妒的目光，径直来到4楼。在林蜜雪的建议下，我买了4套高档品牌的床品，又添置了一些生活用品，又是10几万花了出去。看着我眼都不眨的买。林蜜雪的眼睛越来越亮，身子也越来越软，身边这个熟悉的男人在她眼里越发高大、陌生神秘，让她生出强烈的窥探欲。10几万的床品满满几大包，店里自然提供了全程的上门服务。我刷完卡留下地址后就不管了，带着林蜜雪来到2楼，这里有许多高档奢侈品店，径直走进某品牌专卖店。就在林蜜雪望着满屋的包包、衣服流露出渴望神情时，我随意从货架上拿下一款女士包包。先生您好，这是我们品牌的当季新款女士手包，非常符合您女伴的气质，售价是28000元。买了，轻描淡写的一句，刷卡付钱。随后接过导购递过来的手包，随手递给林蜜雪。送你了。林蜜雪惊喜地说道。陪我逛半天你也挺辛苦的，一点小礼物。我拍了拍她的手背，笑着说道。谢谢徐哥。林蜜雪喜不自胜，到了生蟹后接过手包看了又看，越看越喜欢。就在这时，一道有些尖锐的女声响起。秘密，你怎么跟他在这儿？娜娜。林蜜雪抬起头，看着站在店门前的周娜，怎么也没想到她居然会出现在这里。在她身边还有一个男人，林蜜雪也认识，正是周娜的初恋男友马振东。4个人面面相觑，气氛瞬时冷了起来。店门口，我和林蜜雪和前妻周娜、马振东4个人面面相觑，足足沉默了10多秒。周娜终于忍不住，率先打破了沉默。徐福海，你是怎么回事？为什么会和蜜雪在一起？周娜的口气里满是质问，面色也十分难看，因为她注意到林蜜雪手上赫然拿着一个某品牌的包包，看款式应该是今年最新款的。尽管和林蜜雪是闺蜜，但不管是工作还是生活上，周娜都喜欢暗暗较劲。那个新款手包价格最少2、3万，这让她顿时觉得马振东刚刚给她买的6000多的包不香了。更让她难以接受的是，她刚刚和我离婚，对方居然和她的闺蜜一起逛奢侈品店，这让她心里的火腾的一下冒了出来。听着周娜质问的话，我一脸冷漠，打量了她和身边的男人，淡淡说道：周娜，
你是不是忘了，我们已经办完离婚手续了？我和谁在一起和你有关系吗？说罢，我的目光又在马振东身上扫过，带着一丝嘲弄的口气说道：对了，恭喜你们，这下可以光明正大的成双入对了，不用再费尽心思编那些出差加班之类蹩脚的理由糊弄我了。听着我的话，周娜脸上闪过一丝难堪和气愤。难堪的是，被前夫当众揭开了之前的那些事；气愤的是，一向老实巴交的我，居然敢用这种口气和他说话了。徐福海，你别胡说八道，什么编理由糊弄你？我和振东之前就是普通的朋友关系，早知道你小心眼，看上去老实本分，实则心里有问题。现在终于露出本性了是吧？我算是看透你了。我静静地看着周娜在那里气急败坏，极力贬低我，这一幕我经历了16年，太熟悉了。16年了，这个女人一点都没变，在她的眼里，永远都是我。对不起她，我配不上她，只要逮到机会就对我进行贬低，将我批得一无是处。如果不是我内心强大，恐怕早就被她折磨的自我怀疑。一直等到周娜说完了，你们两个什么关系？不用向我解释，你怎么想我也无所谓，我还有事，先走了，你们继续。我说完，径直向店外走去，看着我一脸冷漠和无所谓的表情，周娜心里的火越来越大。不知怎的，明明已经离了婚，明明已经随着她的心意分到了所有的财产，但看着我这样的表情，她就是忍不住心里的火气。这个在她眼里一无是处的男人，凭什么这么无视她？她有什么可骄傲的？原本以为她看到自己和马振东在一起会后悔，会嫉妒，会发狂，但所有这一切，她却统统没有看到。而且她居然这么快就和别的女人一起逛街，而且还是和自己的闺蜜。在我走过她身边的时候，周娜再也压抑不住心里的怒火，一把拽住了我的胳膊。隋福海，今天不把话说清楚，你别想走。周娜，你发什么疯？我们已经离婚了，没有任何关系了，还要我再提醒你吗？看着他拉住我衣服，我皱着眉头说道。周娜没理会我的质问，因为此刻的她又发现了一件了不得的事，我这件外套居然是某品牌的，在她旁边的模特身上就套着一件同款的，标价居然是28000块，而且我身上其他的衣服看上去也都不是便宜货。周娜平时就关注这些奢侈品牌，自然一眼就认了出来，这下她心里的火更盛了。这个男人居然买这么贵的衣服，要知道自己平时都舍不得买，衣橱里最贵的一件衣服也不过是打折的时候花1万多块钱买的。此刻的周娜只顾着自己生气，却浑然忘了自己平时给我买衣服都是网购那些几十块钱的地摊货，连超过100块钱的都极少。好啊，徐福海，你行啊，居然还瞒着我买这么贵的衣服，你哪来的钱？是不是背着我偷偷存的？一共有多少啊？此刻的周娜瞪大眼睛看着我，几乎失控。怎么，只许你穿大牌衣服，用几千块钱一套的化妆品，我就只能穿几十块钱的地摊服？还有周娜，我再提醒你一次，我们已经离婚了，我买什么衣服，和谁在一起，和你有关系吗？你不觉得你管得太宽了吗？回过头看了一眼站在那里有些手足无措的林蜜雪，我嘴角扬起一抹轻笑，随即冲她招了招手，示意她过来。林蜜雪此刻非常纠结，被闺蜜撞破自己和她前夫在一起，还刚刚接受了人家的礼物，本来就有些心虚，想着该怎么和周娜解释。不过想到我今天下午豪气的表现，想想那套3000万的豪宅，林蜜雪眼里闪过一阵挣扎之后，还是乖巧的走到了我身边。虽然没义务和你解释，但既然你非得要听，那我就告诉你也无所谓。我说到这里，看了一眼身边的林蜜雪，见她虽然有些不好意思，但却坚定地站在了我身后，顿时也明白了她的想法。蜜雪是做房产销售的，今天下午我在她公司的锦江园那里买了套房子，所以公司派她过来帮我选一些床品，有什么问题吗？什么？买房子？隋福海，你说你买房子了，在锦江园？听到我的话，周娜一脸不可思议的表情，声音都提高了好几度。锦江园那可是服饰的明星地产品牌，妥妥的核心地段高品质豪宅。之前一直没有插上话的马振东，隋福海，你说你在锦江园买房子了，太搞笑了。此刻有些好笑的看着我说道，你知道那里的房价现在多少钱1平米吗？尽管知道眼前这个男人是周娜的前夫，但马振东并没有多少顾忌。很早之前他就知道周娜家里的这个男人是出了名的老实人，在周娜面前一点脾气都没有，工作也只不过是一家小单位的普通人员，每月拿1万出头的死工资，上了10几年班连个中层都没混上。这样的男人在他眼里就是个一无是处的窝囊废，有什么可怕的？也正是因为之前对我的固有印象，才让他听完我的话之后忍不住嘲弄起来。听到马振东的话，我微微转头，目光平静地看着他。被这样的目光看着，不知怎的，马振东心里居然有些发慌。他感觉今天的我似乎和以前他印象里的有些不太一样，虽然我没有和他说话，但却隐隐给他一种无形的压迫感。我注视了马振东片刻，收回了目光。我不想在这里和马振东起冲突，倒不是因为害怕，只是认为不值得，没必要。不过是开了一家中档酒店的小老板，所有身家加在一起最多也就是2-3千万。放在以前，马振东肯定是我仰视的存在。不过现在，且不说银行卡里还躺着将近7000万的现金，有系统在手才是我最大的底气。当然，现在不起冲突，并不代表这件事就此过去。我再老实，也是一个正常的男人。过去的账加之在我身上的耻辱，一笔一笔我都记得清楚。以后的日子里要慢慢的算。至于现在，就先收点利息吧。转过头看向身边的林蜜雪，蜜雪，你来告诉他们，我是不是在搞笑？林蜜雪一直在等着我的反应，之前心里还有些紧张，但听到我这句话，她立刻懂了我的意思。娜娜，对不起了，姐们儿真不是故意要戳你心窝子，实在是你之前走眼的太厉害了，放着这么一个大金矿却守不住，能怪谁呢？心里闪过这个念头，
林蜜雪换上一副职业化的表情，面向马振东微笑着说道：“徐福海先生今天下午刚刚全款3000万元买下了我公司旗下锦江园小区6栋楼王，一栋680平方米的大平层，是我公司最尊贵的客户。”这番话让现场顿时静了下来。周娜和马振东僵在原地，都在努力消化这番话里的重磅信息。特别是周娜在听到3000万680平方米大平层这些刺眼的字眼的时候，指尖不受控的微微发颤，感觉整个人都有些眩晕。第一反应就是这件事根本不可能。周娜心里翻江倒海，徐福海是个什么样的人？同床共枕这么多年，她最清楚，他手里的钱都被自己掌握得死死的。别说3000万，就算是3000块。估计他都拿不出来，可林蜜雪笃定的神情又不像是说谎，毕竟这种事很容易就能查实。周娜死死地盯着我的眼睛，周遭的喧闹仿佛瞬间消失，脸上血色瞬间褪尽，指尖攥的指节泛白发抖，沉着脸一字一句地质问道：“3000万，徐福海，你到底哪来这么多钱？”尖锐的声音里带着难以掩饰的震惊、滔天的愤怒与难以置信。听着前妻周娜咄咄逼人的刺耳质问，还有她16年从未改变的居高临下的傲慢态度，我站在原地深深叹了口气。整整16年，我一直活在这样令人窒息的压抑气氛里。对眼前这刺眼的一幕，每一个细节我简直再熟悉不过了。我比他更清楚3000万这个数字对他的刺激有多大。从他刚刚几乎是咬后槽牙说出那个数字，就能清晰感受到他的失态与滔天愤怒。好在现在这个女人已经和我彻底毫无关系，那种令人窒息的低气压已经全部变成遥远的过去式了。我再也无需顾及女儿的感受，再也无需委曲求全，硬撑着维护着那个表面完整实则早已千疮百孔支离破碎的家。我赚的不行吗？我一字一句淡淡的扔下这句话后，冷冽的目光再次在他和马振东两个人身上缓缓扫了一眼。周娜，有些事我不说，不代表我不知道。你凭良心说，凭你做过的那些事，你好意思问我这些话吗？说完后，我不再理会周娜的表情，甩开她的手，头也不回的扬长而去。她怎么也没想到，这个对自己唯唯诺诺了16年的男人，居然敢和自己这么说话。徐福海，你给我听着，这件事你不和我说清楚，我和你没完！听着身后周娜的嘶吼，我头也不回的摆了摆手。现在的我心境早已特变，新生活在等待着我，绝不会再被这个女人精神控制。我走后，三人原地尴尬。林蜜雪劝和反倒点燃周娜火气，她越说越激动，顾不得周围人越来越多，将我之前种种对不起她的事情一件件抖落出来。看到这一幕，林蜜雪站在原地，心里暗自摇了摇头。相识这么多年，周娜的火爆脾气她在清楚，不过只能说这次我全款买房这件事是真的狠狠刺激到她了，不然也不至于在大庭广众之下这般失态。要知道自己这个闺蜜向来是最看重脸面、最好面子的。而一旁的马振东冷眼旁观，看到这一幕，脸上也瞬间露出了毫不掩饰的厌烦与不耐之色。之前和这个女人偷偷私下来往，不过是贪图周娜生的有几分姿色，再加上人妻这个特殊的身份，让他莫名生出了几分禁忌的新鲜感与刺激感。但他万万没有想到，周娜居然真的果断办理了离婚手续，而且离婚后马上就满脸欣喜的跑过来和他提结婚。再加上刚刚周娜在商场当众这么失态一闹，之前周娜在他心里勉强建立的那点微薄好感，顿时就消散了一大半。而且看着眼前歇斯底里当众失态的周娜，他心里居然生出了几分莫名的情绪，深深同情起刚刚那个决然转身大步离开的我了。那个哥们儿可是和这个脾气火爆任性的女人一起携手生活了整整16年，日复一日的漫长时光啊！两个人自然不会看着周娜在人来人往的热闹商场里面继续当众失态闹下去。眼看着围观的人群越聚越多，议论纷纷，甚至连商场的安保工作人员都开始匆匆往这边赶过来了。两个人手忙脚乱，连哄带劝把他给快速拉走。好不容易手忙脚乱安顿好了情绪激动的周娜，林蜜雪独自打了辆出租车，回到了自己租住了许久的老旧出租屋。深夜里躺在狭小的单人小床上，却翻来覆去怎么也睡不着，脑海里总是涌起今天下午发生的一幕幕清晰画面。他侧头看着那个被自己小心摆在柜子上的限量款某品牌手包，昏黄灯光下散发着时尚高贵的气息，和这个50多平狭小凌乱的出租屋格格不入。莫名的，我的面孔和那栋680平米的豪宅完完整整浮现在他的脑海里，反复想着今天下午我有意无意看向他时，不经意间流露出来的那种温和深邃的复杂眼神。一个疯狂大胆的念头不受控制的从心底滋生出来。刚升起这个念头，林蜜雪就被自己狠狠吓了一跳。想什么呢？那可是娜娜的前夫啊！可是那栋豪宅真的是太美了，不行，绝对不能对不起娜娜。林蜜雪，你看看你，一个人在这个城市混了10几年，连套自己的房子都没混上，失不失败？反正他们两个现在都离婚了，你有什么可顾虑的？机会就摆在眼前，错过了你就等着后悔吧。脑海里两个念头反复拉扯纠结，片刻之后，林蜜雪终于长长的出了一口气，视线再度落在柜子上的手包上。那个包包仿佛有魔力，让她下定决心，拿起手机翻到我的号码，按下拨号键。电话接通后，我无所谓的笑着回应，听得出来这件事的确没有给我带来什么影响。还是徐哥你大器明事理，娜娜就是有时候太任性了，只顾着自己，不懂得照顾别人的感受。有时候看着她那么对你，我看着都心疼。没事徐哥，以后娜娜再那么对你，我一定替你好好说她。说完这番话，
林蜜雪微微有些脸红。这种背着闺蜜偷偷说她坏话的事情，虽然以前也没少做过，但和闺蜜的前夫说这些，还是人生里的第一次。而且居然还用了心疼那样暧昧的词。她指尖轻轻攥住衣角，垂着眼帘，心绪翻涌，心里止不住的打鼓。也不知道徐哥听了会怎么想。电话那头的我靠在新家的沙发上，指尖漫不经心地摩挲着手机边缘。听到林蜜雪的话，微微愣了下，完全没想到她会和自己说这些。不过想到今天下午她和自己在一起的种种表现，我又没觉得多意外。俗话说物以类聚，人以群分。林蜜雪能和我的前妻周娜成为多年的闺蜜，骨子里的秉性本就如出一辙，自然是有着极为相似的共同点。两个人都是那种贪慕虚荣、一心追求物质享受的女人，只不过有时候前妻周娜表现得更直白些，而林蜜雪更懂得掩饰包装自己而已。说白了，林蜜雪就是那种俗称的有一定心机的女人。以前的我只是性子老实，但不代表我看不透人心，不明白女人。谢谢你的关心，蜜雪，她一直就是那个样子，说了也白说。再说我也不怕她再纠缠，早就有心理准备了。林蜜雪轻声应和说：今天下午咱们买的那些床品，店里都送过去了吧？她语气里带着真切的关切开口询问。哦，他们刚到，正拆包呢。我目光扫过客厅散落的纸箱，笑呵呵的回应。客厅里到处都是包装袋，都没地方落脚了。林蜜雪听完立刻热情的开口：是吗？那我过去帮你收拾一下吧，徐哥。语气里藏着难以掩饰的紧张与期待。其实刚刚将话题转到床品上面，她心里存的就是这个心思。那怎么好意思，太麻烦你了。我笑着婉拒。今天下午就让你跟着跑了大半天，还没好好谢谢你呢。哎呀，徐哥，你和我还见什么外呀？你今天下午买的那套房，帮我冲了那么大业绩，还送了我包包。说到感谢，我才该好好谢谢你呢。说完不等我多说，执意要现在过去帮忙整理床品。说你一个大男人哪会干这些？行，那你就过来吧，等弄完徐哥请你吃大餐。电话那头的我笑着答应林蜜雪。林蜜雪开心应下，生怕我反悔似的连忙挂断电话，出门打车。半个多小时后，车子停在了锦江园门口，而另一边，在我和周娜原来居住的房子里，却掀起了一场家庭风暴。冯玉凤听到徐福海在锦江园买了3000万的房子，顿时扔下手里的擀面杖，饺子也顾不上包了，急匆匆从厨房跑出来。打游戏的周晓东也弹起身，死问姐，你说姐夫花3000万买房，你亲眼看见的？周娜说没看见，不过是蜜雪亲口和我说的，还能有假？周娜咬着牙恨恨地说道。此刻她满脑子都是3000万，都是锦江园。冯玉凤急忙追问道：林蜜雪和你说的这些，她到底是怎么知道的？那还用说，她就是卖房子的。徐福海想买房子，当然第一个就找到他了。周娜恨声说：这个徐福海，我之前真是瞎了眼，没看出来他这么多年居然藏得这么深。这个徐福海居然这么有钱都不和你说，根本没拿我们当一家人。听到女儿的话，冯玉凤狠狠拍了下大腿，尖声说：周晓东顾不上玩游戏了，连声说我姐夫藏得太深，之前没看出他这么有心计，能花3000万买房，他手里肯定不止3000万。一边说一边眼珠子咕噜噜地转着。小东，你还叫他姐夫？这样的人配当你姐夫吗？冯玉凤当即厉声呵斥周晓东：我们和他一起生活了16年，16年啊，他却像防贼一样防着我们。现在刚和你姐离婚，就这么着急买大房子，一个人享受，他的心怎么这么狠呢？冯玉凤说到这里，扯着嗓子就在客厅里嚎上了：你瞎嚎个啥？还让不让人消停了？正在一旁桌上喝酒吃花生米的周林生被吵得心烦，啪的摔了筷子，吼道：你个死老头子，亲闺女受了这么大委屈，你还有闲心喝酒？骂道。冯玉凤看着他气不打一处来，一天就知道喝，早晚喝死你！退休后天天啥活不干，就知道在家喝酒。我就说你们娘们儿头发长见识短。徐福海背着娜娜藏钱，离了婚再拿出来花，法律上是不允许的。他这叫隐瞒夫妻共同财，咱可以告他，知道不？周林生说完，拿起杯子狠狠抿了一口酒，啪的一声把杯子摔在桌上，顿时镇住了这一屋子的老小。听到老爷子的话，坐在沙发上的周晓东眼睛瞪得溜圆，连声附和道：对，我爸说的对，我记得之前在网上也看过这样的新闻，最后那男的没办法，把钱又拿出来分了，好像分了好几百万呢。周晓东说着，眼里冒着金光，仿佛那几百万正朝着自己招手。对呀，小娜，你爸说的对，咱们去告他，绝不能轻饶他，让他把藏的钱全都吐出来。听到老头子的话，冯玉凤顿时来了劲儿，尖声说道：对，不能便宜了他，我和他过了这么多年，一天福没享过，他想自个儿过好日子没门。周娜也恨恨地说，心里已经在盘算着该怎么计划。周林生皱着眉头琢磨了一会儿之后，对着女儿缓缓开口说道：先不用着急找徐福海，我原来有个老同事，后来考了司法手案，现在在一家律师事务所当律师。等明天我给他打个电话，然后你去找他，好好盘算一下这事儿该怎么办。周娜恨恨地应声说：行，爸，我明天就去找律师，先把这事儿研究明白。他徐福还想一个人过好日子没门，这事我和他没完。冯玉凤突然想起什么，连忙问道：对了，小娜，你刚才说在商场某品牌专卖店遇到徐福海和林蜜希，徐福海不是在他那儿买房子吗？怎么又逛上商场了？周娜皱着眉不耐烦地说道：刚才不都和你说了吗？他买完房子想要买床品，然后蜜雪的公司就让他跟着帮忙挑选啊。冯玉凤依旧满脸不信狐疑地问道：可是买床品怎么会买到某品牌的店里呢？某品牌的店里好像不卖床品吧？对呀，妈，
你这么一说，我也觉得有点不对劲。那个徐福海出来的时候，一身名牌，都是好衣服。蜜雪的手上还拿着一个某品牌的手包，那个包我在店里看过，要2万多块钱的。周娜说到，眼里满是嫉妒之色。那个包她也想了好久了，但就是没舍得买。这两人不会搞在一起了吧？冯玉凤皱着眉，压低声音猜测道。听到冯玉凤的话，周娜顿时急了，生气地说道：“妈，你瞎说什么呢？蜜雪是我闺蜜，她怎么会做出这种事？那可不一定。现在你们离了婚，徐福海又突然那么有钱，这林蜜雪能忍得住？你别看她平时一副没啥心机的样子，我跟你说，这个人精明着呢。你那点小心思不一定斗得过她。”冯玉凤说到这里，看着女儿的脸色有些难看，知道自己说到了她的心里，又继续说道：“你看她平时那身打扮，每次都穿那么紧的衣服，哪个男人能受得了她那么打扮？”听到自己母亲的话，周娜又急又气，指尖攥得发白，胸口发闷，忍不住低头看了一眼自己紧绷的衣角。想想以前和徐福海过夫妻生活的时候，徐福海从来都懒得碰自己那里，自己还红着眼冲他发过几次火，质问他是不是嫌弃自己。每次自己这么问的时候，徐福海都连忙摆手矢口否认，但周娜还是打心底里觉得他嫌弃自己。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每次和林蜜雪在一起，周娜都特别羡慕她那傲人的本性。不过每次她流露出羡慕之色时，林蜜雪都会凑到耳边和她抱怨，苦着脸说自己更羡慕她那瘦瘦的身材，像她这样大小才正好，又漂亮又轻松，日常出门穿衣服也好搭，不像自己那样干什么都不方便，衣服也不好买之类的。每次林蜜雪这么说，都会让周娜的心里平衡一些，觉得自己也并不是一无是处。至于徐福海的嫌弃，不过是他有眼无珠没眼光罢了。不过现在经他母亲冯玉凤这么一说，周娜的心里又莫名升起了一丝警惕。今天光顾着和徐福海较劲赌气了，现在回想起来，刚看到两个人的时候，的确处处都有些不对劲。明明只是买床品而已，为什么跑到高端奢华的某品牌店里去了？还有林蜜雪手上那个包是她自己买的，还是徐福海送的？徐福海突然那么有钱给她买个包，也不是不可能吧？心口发闷，一想到这个可能，周娜的心里就像被针扎一样难受的要抓狂，恨不得现在就不顾一切的冲到他们面前，当面把话问个明白。可她也知道眼下这是急不得，一来两个人已经离婚了，二来当前压在心底最重要的事情是把徐福海手里的钱弄到手。至于两个人是不是有什么，等到把钱弄到手再慢慢调查也不迟。此前周娜也不是没怀疑过两个人，徐福海她倒是放心，那老实男人有心没胆子。不过林蜜雪就不一定了，母亲的话让她就一番涌，她猜林蜜雪是不是看上了徐福海？周娜心里这么想着，一股酸意从心底涌了上来，脑子里忍不住开始胡思乱想一些画面。可她不知道的是，她满心担忧的事情此刻正在悄然发生着。锦江园6栋楼王的位置，680平米的阔绰豪宅内，林蜜雪正弯着腰卖力地帮我铺着床铺。虽然送货上门的商家本就负责安装服务，可林蜜雪却以工作人员不够认真细心为由，自作主张把他们都赶跑了。她只让工作人员收走了客厅里的包装废料，便抱着剩下还没铺完的床品，自顾自地埋头忙活起来。折腾了好一会儿，她拿着被子和被罩试了好几次都没成功，无奈地朝着我喊：“老徐，你快过来帮忙！你这主卧室的床单被罩面积太大，我一个人装不进去。”林蜜雪举着手里蓬松的被子和被罩，独自弯腰试了好几次都没能顺利装进去，只能无奈地扬声喊我过去搭把手。我笑着走上前开口：“谁叫你在那儿逞能？这本来就不是一个人的活，来吧，做这个我拿手，以前在家里经常弄。”刚刚林蜜雪独自忙活的时候，我好几次想要上前搭把手，都被她笑着推开了，还说我一个大男人不该干这种细碎的女人活。此刻的林蜜雪上身穿着一件浅白色的纯棉 T 恤，收腰的版型将她那好到极致的身材完全展现了出来。她弯腰装被褥的时候，时而屈膝跪在床上，时而俯身向前探身，每一个自然的动作都着实让我大饱了眼福。而林蜜雪似乎也完全不避讳我的目光，有好几次探身的尺度之大，看得我差一点失态，都忍不住怀疑她是不是故意的。看着我攥着被角往被罩里稳稳一塞，轻轻松松就把蓬松的被子装了进去。林蜜雪立刻眼睛一亮，笑嘻嘻地对着我说道：“老徐，还是你厉害。”我挑了挑眉毛，不动声色地扫了一眼身边的他，没多说什么，和他一起很快就铺好了整张床铺。我看着收拾妥当的床铺，笑着对他提议道：“对了，干了这么半天你也累了吧？正好到饭点了，我们去吃点东西。”林蜜雪听到吃饭，立刻眼睛放光，咕噜一下从床上爬了起来。好啊好啊，徐哥，你可答应过我吃大餐的，可不许用麻辣烫糊弄我。我看着他满脸雀跃的样子，挑了挑眉毛，笑着说道。两个人很快换好了合身的出门衣服，一起并肩下了楼。看你说的，你徐哥是那么小气的人吗？我推出自己的摩托车，拧开钥匙打火。林蜜雪动作很熟悉的抬腿稳稳跨坐了上来。骑在我背后的林蜜雪伸手摸了摸坐垫，立刻夸张地感叹道：“哇，徐哥，这个车子的坐垫也太软和舒服了吧！不愧是10多万的摩托车，我感觉比汽车的还舒服。有那么软吗？你今天不是已经坐过一次了吗？”随即递给他一个头盔，让他戴好。那也做不够。林蜜雪笑着戴好头盔，我拍着腰说：“想做就给我打电话，徐哥天天带你兜风。”林蜜雪会意搂住我的腰，我们出门左拐2分钟到了步行街，逛到核心区，我选了半岛西餐带他进门。先生您好，欢迎光临半岛西餐，请问有预约吗？刚一进门，服务生就礼貌地迎了过来。你们这里还需要预约吗？我抬眼看向身前的服务生，开口问道：“先生，一般不需要的，不过有些有低消的 VIP 包间需要提前预定。”服务生微微躬身，礼貌地回答道：“哦，那现在还有空余的包间吗？”
我只见轻扣台面，继续开口问道。1楼的米兰小屋和2楼的江景小筑都还没有预定出去，这两个都是尊贵 VIP 包间。米兰小屋低消5800，江景小筑低消8888。服务生介绍完，见我没说话，连忙继续说道：“先生，我们那边的公共区也有位置，如果你们只有2位用餐的话，坐那里也是可以的。”不用了，就去2楼吧。刚刚愣了片刻神，倒不是我觉得包间费贵了，只是第一次来这里，看着周围奢华格调的布置，一时有些走神。8888的低消，对于我现在的身价而言，不过是毛毛雨，还不至于让我心疼啊。徐哥，不用了吧，我们就在公共区随便吃一点就好了。听到8888的低消，林蜜雪连忙开口说道：“那怎么行？你没听过一句话吗？女人不能说随便。”听到他的话，我笑着问道：“徐哥，你真讨厌，明知道我不是那个意思。”林蜜雪娇嗔问道：“行了，就这么定了，带我们上去吧。”我以一副不容置疑的口气说道：“好的，先生女士，请跟我这边来。”服务员礼貌地说道，对于刚刚2个人的调侃打笑，仿佛没有看见一样。哇，徐哥，这里好漂亮，简直太有感觉了。我打量着眼前的包间，眼里也露出了满意之色，说是包间，其实是半开放式的结构。里屋是装饰考究的用餐区，使用的桌椅都是质感温润的原木风格。推开露台的门之后，外面是一个可以观景的小露台，四周点缀满了高低错落的绿植花木。露台中间是一个堪堪可以容纳2人对坐的桌几，奶白色的色调和周边的花木相得益彰，让人如同置身于一个静谧的秘密花园之中。露台对面就是浩荡的锦江，夜幕掩饰下倒映着半城繁华，让人迷醉。的确不错，我点头称赞道，随即坐在露台的椅子上。先生，请您点餐，这几道都是我们餐厅的招牌，非常建议您品尝一下。而且特别巧，我们今天有提供 M12级的和牛。服务生躬身介绍道。不错不错，这个黑松露，还有这个菊波龙、帝王蟹都来1份，还有这个。我看着精致的菜单，一口气点了5、6道菜。基本这样吧，甜点和饮料你们看着搭配，再开1瓶餐酒。我说完，把菜单递回给服务员。好的，先生，请您稍等，马上接准备。服务生接过菜单，神情更添尊敬。刚点的主菜粗略算来已超1万，再加那瓶6000多的干红，近2万的消费，就算在这家高档餐厅，也算得上是高消费了。徐哥，我们点这么多，是不是浪费啊？林蜜雪问着，眼里满是期待兴奋。没关系，好吃就行。我摆手说道，豪气让林蜜雪心醉神迷。菜品陆续上桌，看着美味，林蜜雪不断惊呼，我也食欲大动。哇，这个波龙的肉好嫩，这个和牛也超好吃，舌头都快吞下去了。我坐在暖光笼罩的精致包厢餐桌旁，看着林蜜雪在对面不顾形象的大口大吃，自己也丝毫没有客气，眼底带着放松的笑意，对着满桌的鲜香美味畅快大快朵颐。2个人边吃边喝边随性闲聊。这一顿饭前后吃了1个多小时，酒足饭饱之后叫来服务员结账，这一餐足足花了2万3000多。眼看着我眼也不眨的刷卡付账，林蜜雪的心脏又是一阵不受控制的猛烈跳动，只觉得此刻的我有着说不出的魅力，疑惑这还是之前认识的徐福海吗？该不会是被超级富2代附身了吧？林蜜雪心里想着。回去的路上，夜色裹着微凉的晚风，耳边是呼啸而过的风声。林蜜雪坐在我摩托车的后座上，双手轻轻环住我的腰，身体贴得比之前更紧了。我开口问她，这么晚了，是回你的住处，还是在我那里住一晚，明天再直接去上班？路上我随口问道，徐哥，我住的地方离得挺远的，一个人回去不太方便，夜里走夜路也不安全，那边路也不太好走。要是你不介意的话，我就去你那里蹭一晚行不？也让我好好享受一下住豪宅到底是啥感觉。林蜜雪打趣地说道。行，那我们就回家。我听到她的话，当即哈哈一笑，开口说道。等我们一同回到宽敞明亮的住处，暖黄的灯光落在她的身上，我抬眼就看到林蜜雪站在客卧的门口，脚步顿在原地没有动，眼睛却有些渴望地看着我卧室里的大床。我看着她的模样，眼底带着了然的笑意，忍不住轻笑出声，随即对着她笑笑说道，蜜雪，这卧室的床太大了，我一个人睡有些不习惯。一夜的时光悄然过去，柔软的被褥裹着满身的暖意。第2天日上三竿，我浑身舒爽的缓缓起床，看着又要粘过来的林蜜雪，我伸出双手扳住她的肩膀，认真的说道，别这样太过亲近，容易让人误会我们2个人有什么关系，就不好了。林蜜雪一愣，看着我的眼神顿时领悟过来，强，我知道了，老徐，以后会注意的。她点点头，自然的笑着说道，行，走吧，去给你买车，正好我也要买一辆，天天骑摩托车不是个事儿，偶尔玩玩还行，上班代步太不方便了。你还要上班啊？林蜜雪一边在卫生间洗漱，一边含混的问道。是啊，工作不能丢，干了这么多年了，和同事都有感情了。想着办公室里那几个同事，我嘿嘿一笑。老徐，你准备买什么车啊？林蜜雪好奇的问道。某品牌的豪华轿车。我想也不想的说道。没钱时就对这辆车心心念念，现在有钱了要圆梦。我呢？林蜜雪好奇的问。某款中型轿车吧。我说道。为啥买它？林蜜雪继续问。因为比周娜那辆大一圈。我笑道。老徐，你可真逗。林蜜雪大笑。2个人一边随意闲聊，一边各自穿好衣服出了门。因为要买车就没再骑摩托车，在门口打了一辆车，直奔服饰最大的东郊汽车市场，直奔目标品牌的4S 店，全款给林蜜雪买了近40万的车，交保险上牌的事直接扔给店里。2个人又杀到另一个品牌的4S 店，这次花费的时间要长一些。我直接买走了店里唯一一辆顶配的黑色豪华轿车，连店长都惊动了，亲自出面办手续，全款落地将近400万，让林蜜雪再次真切见识了我实打实的雄厚实力。坐在如同飞机头等舱一样宽敞舒适的后座内，我满脸惬意享受地叹了口气，
悠然开口道：“这才是真正的享受生活啊。”前排的林蜜雪坐在平稳的驾驶之内，同样满脸满足地叹了口气。是啊，有钱真好。我淡声开口问道：“你会开吗？”会啊，你以前又不是没坐过我的小车，我可是有着10多年实打实驾龄的老司机了，开车技术绝对稳当靠谱。林蜜雪扬起下巴，满脸得意骄傲地说道：“林蜜雪老司机，我现在还缺一个专属司机，你兼个职怎么样？”我半开玩笑地说道。行啊，有工资没？林蜜雪眼睛瞬间一亮，凑过来笑着开口问道：“必须有啊，1年20万，来不？”我看着她，挑眉笑着开口说道：“必须来啊，老徐，你不是逗我玩吧？”林蜜雪满脸惊讶，从昨天到现在，我给她的钱加上那辆车，数目已经相当可观了。听到她满是惊讶的话，我没有多说什么，直接掏出手机，用一笔实打实的转账代替了所有回答。徐总，您的司机林蜜雪前来报道，请问我们现在去哪儿？林蜜雪一本正经地转身问道：“银泰百货。”我舒舒服服地躺在后排，懒懒地说道：“好的，徐总，如果您不介意的话，我先打个电话辞个职。”林蜜雪笑着说道，看我点头应许，连忙掏出手机拨通了经理的电话。喂，经理，和你说个事，我辞职了，这个月剩下的工资也不要了，就这样，再见。潇洒挂完电话的他整个人都神清气爽，潇洒地打完这个电话，林蜜雪整个人神清气爽，轻轻按下车辆启动键，指尖摸着顺滑的方向盘轻打方向，稳稳朝着银泰百货驶去。这个还有这个，都给我包起来。银泰百货2楼某品牌专卖店里，我指着对面墙上的几件衣服吩咐道：“啊，老徐，你不是吧？干嘛给我买这么多啊？”一旁的林蜜雪又惊又喜，这几件裙子她都很喜欢，加在起得2-3万。刚刚你试的时候，这几件我都觉得不错，穿起来特别好看。我笑着说道：“老徐，你对我真好。”林蜜雪揽着我的胳膊，开心地说道：“主要是你表现好，给你买东西我买的开心。”我一边说着，一边掏出银行卡，痛快地刷了卡。几件衣服、1双鞋子，花了3万2。看着身边女人殷勤爱慕的眼神，我顿时觉得这钱花的值了。我当然知道林蜜雪和我在一起，完全就是被我拿钱砸下来的，但管他呢，只要这个女人能让我开心，这钱就花的值。至于真心，16年的婚姻早把这玩意儿消磨殆尽了。蜜雪，你眼光比我好，帮我给然然选几件。放心吧，老徐，保证让然然变成最漂亮的小公主。你把然然衣服的尺码告诉我。林蜜雪信心十足地说道。我轻嗯一声，指尖轻敲桌面，缓缓点了点头，把女儿徐然的穿衣尺码清晰准确地告诉了林蜜雪。林蜜雪的衣品，这么多年相处下来，我始终是比较认可的。周娜尽管也爱打扮，爱赶潮流，但比起林蜜雪来，审美和品味差的不是一点半点。林蜜雪清楚知道我家底丰厚，而且徐然又是我放在心尖上最看重的宝贝女儿，自然不会在衣服价格上有半分计较。她充分考虑到徐然在校大学生的身份，认真搭配了2套休闲款和2套正装，结账时又是10几万，眼都不眨，直接刷了出去。看着我刷卡时连眼皮都没眨一下的淡然样子，站在收银台一旁的林蜜雪心里已经彻底麻木了。她是真的怎么都想不通，为什么以前看上去老实巴交又没本事的我，离了婚之后突然判若两人，变得这般出手阔绰、豪气逼人。不过转念一想，这世间人人都有不愿对外言说的隐秘心事，她本就是个聪明通透、拎得清的女人，绝不会贸然去打听这些不该问的私密私事。她只清楚知道安心跟着我，有豪宅住，有豪车开，有顶奢侈品用，这就完全足够。她从不在乎旁人在背后指指点点说她拜金物质。30多岁的女人了，所剩的鲜活青春还有几年光景，能抓住青春的小尾巴，成功钓上我这条大鱼，她现在心里早就满意的不得了。至于闺蜜周娜会不会生气，她根本毫不在意。在她眼里，所谓牢不可破的闺蜜情分，在豪宅豪车、真金白银和顶奢奢侈品面前，根本就是不值一提的天大笑话。当然，和周娜的关系该维护还是要维护。林蜜雪心里清楚，光凭自己的条件，可不值当我为她花这么巨大的代价。她心里无比清楚，自己是周娜闺蜜的这层身份，恐怕才是我愿意这样对她的更重要的原因。周娜以前那样刻薄对我，若我只是个没脾气、没本事、没钱的男人，只能默默受着认命。可现在我是身家深不可测的神豪，怎会甘心咽下过往的屈辱？自己是周娜的闺蜜，我刚离婚就让她跟在身边，还给了她这么优渥的物质条件，为了什么？答案当然是为了报复周娜。这个男人就是想让周娜后悔自己有眼无珠，后悔曾经做过的那些对不起她的事。他必须做好自己的本分，这是他留在我身边最大的价值。林蜜雪丝毫不怀疑，凭我的能力和雄厚实力，绝对不可能只有她一个女人。男人有钱就变坏，这样的例子她这些年见过太多了。现在的年轻小姑娘可比他们这些老一样疯狂主动多了，什么话都敢说，什么事都敢做。以我的条件，只要我愿意，他们会疯了似的往上扑。面对那些满脸胶原蛋白的年轻小姑娘，林蜜雪深深清楚，自己唯一的优势就是周娜闺蜜这层身份，她必须把这个优势发挥到极致。她骨子里本就是个疯狂的女人，哪怕被我当成玩具，也要做我最喜爱的那一个，只为能够轻易获得以前那些做梦都得不到的物质。林蜜雪垂着眸，指尖轻轻攥着购物袋的提手，心里翻涌着细碎的念头。她觉得即便是一个玩具，也是幸福的玩具。如果让她选择，她愿意一辈子当这样的玩具。她要努力发掘自己更大的价值，让我更加离不开她，更依赖她，这样她就能源源不断获得更多她想要的东西。林蜜雪跟在我身侧，指尖轻轻挽着我的胳膊，一边陪着我在商场里闲逛购物，一边在心里默默地想着这些事情。越想越通透明白，越想眼底的神色越坚定，甚至还脑补了各种好玩刺激的场景。想着想着，竟然渐渐有些兴奋，双颊微微泛起薄红。我们换步来到商场明亮的化妆品专柜前，林蜜雪抬手指着玻璃展柜上一款精致的少女系列套盒，开口说道：“
老徐，这个品牌的套装是今年的新品，是少女系列的，给冉冉买一套吧。女孩子都需要化妆品的，这个她肯定喜欢。我顺着他指的方向看了一眼套盒的定价，上面标着29000块。虽然我不明白为什么一套化妆品会卖得那么贵，但既然是送给女儿的东西，我当然毫不犹豫的大手一挥直接买了下来，还笑着让她也给自己选一套适合的系列。林蜜雪闻言眼睛瞬间亮了起来，抬手指着展柜上另一款高端熟女系列的套盒，应声说好。接过刀钩递来的精致袋子后，老徐，晚上我好好表现给你看。他将嘴唇贴在我耳边轻声说道。我点了点头，刚想说什么，口袋里的手机突然急促地响了起来。我伸手从口袋里掏出手机，屏幕上显示的是个本地号码，号段后面连着好几个8，一眼就能看出机主非同一般的身份。我按下接通键放到耳边，开口问道：喂，哪位？电话那头的男人自我介绍，是工商银行服饰分行的行长李长林。听着电话那头男人的介绍，我挑了挑眉毛，开口问道：李行长啊，有什么事吗？李长林笑着回应：今天上午本市的中道律师事务所来电，想要委托查询您的银行账户信息，不过我们已经拒绝了。您是我行的贵宾储户，对您的信息我们有严格的保密纪律。我闻言微微一愣，一时间没弄明白律师事务所为什么要查询我的银行信息，但还是下意识对着电话说了声谢谢。李长林又说还有些事想当面和我谈，邀请我中午一起吃饭，由他做东。我想了片刻，便痛快地答应了下来。我心里清楚这笔钱来自于系统，对系统的能力我向来深信不疑，若是连资金来源都解决不了，也对不起系统这个强大的加持。我只是好奇律师事务所为何查我的事，也觉得银行行长值得认识，便跟林蜜雪说：今天就逛到这儿，先把东西送回家。我中午要去参加一个饭局。林蜜雪闻言乖巧点头应下，心里默默盘点着今天的收获，满是藏不住的欢喜与雀跃。同福雅注式服饰，最著名的高端私房菜锦江穿城而过。湖心岛上的它实行会员制，需提前预约，人均低消2万元以上，是绝对的高端消费场所。我以前也只是听说过，虽然在这里生活了16年，但却一次也没来过。说起来这还是第一次。林蜜雪开着豪华轿车将我送到通往湖心岛的小码头，那里有专门的工作人员等待。我表明身份后，对方很客气地把我请上了专门的小型轮渡。看着林蜜雪有些渴望的神情，我拍了拍她的手臂说道：这次是有公事，等下次有机会专门带你过来吃一次。听说这里的大闸蟹很不错，正好我也要去公司收拾一下个人的东西，再把今天上午买的东西送回家。林蜜雪笑着说道：好，准备一下，明天我们一起去帝都看看冉冉。我叮嘱道。行，我回去先准备着，你如果需要什么，直接告诉我就行。林蜜雪说道。我点了点头，转身上了轮渡。江边的景色很美，我却无心欣赏，心里一直想着到底是谁要查我，有些心神不宁。10多分钟后，平稳行驶的轮途缓缓抵达了湖心岛。我问部下了船，在等候的工作人员的带领下向前走去。岛上花木扶疏，造型别致的亭堂楼阁错落点缀其中，自有一种江南水乡的温婉韵味。江风徐来，让我感觉心旷神怡，心神也渐渐宁静下来。沿着脚下蜿蜒曲折的青石小径缓步走了一会儿，便来到一处雅致的私家园子面前。青灰色的院墙，莹润的琉璃瓦顶，迎面是一扇厚重的朱红色大门，此刻正大开着，门内隐约可见翠竹掩映，有种地道苏式园林的清雅古韵味道。走进园内没走多远，便来到一处格局精巧的精致别院。古朴的院门处，一位穿着挺阔白衬衫、戴着斯文金边眼镜、体型微胖的中年男人，正目光望向我来的方向，静静等在那里。在他身后还并肩站着2个穿着规整银行制服的年轻女员工。看到我缓步走过来，中年男人立刻主动迎了上来，脸上露出十分热情的笑容。您好，是徐先生吧？我是行长李长富。看着李长富主动伸过来的手，我很自然地抬手握了上去。李先生你好，很高兴认识你。我的表现不卑不亢，极为自然。眼前这位虽然是4大行之一的其中一行的一把手，换成以前根本不会和我有任何交集，但我现在手握大几千万的身家。俗话说钱是男人胆，有雄厚的资本做后盾，自然不会在气势上落了下风。2个人在门口寒暄了几句，李长富热情地邀请我进了包间。包间内充满了古风禅意，让人感到十分舒适。4人分宾主落座之后，李长富吩咐服务员开始上菜，随后又和我闲聊起来。李长富的交谈很有技巧，并没有一开始就把话题往账户的事情上扯，只是和我聊起了服饰的一些趣闻，让我感到很舒服。2个穿着工行制服的女员工，一位年长些的坐在李长林身侧，另一位20多岁的年轻少妇坐在我右手边，安静听着我们闲谈，不时帮我添水整理餐具。我以前也经常小酌，但不贪杯，最多也就是4两到半斤，自己在家的时候一般都是2两酒。听到我的话，旁边的少妇员工立刻起身拿酒替我和李长富倒上，又朝自己的杯子里倒了一点白开水。哎，小姐，徐总是我们银行的贵宾，你怎么能用水陪客人呢？换白酒。看到手下女员工倒的是水，李长富皱着眉头，满脸不悦地开口说道：行长，我酒量实在不行，喝白酒很容易醉，要不我喝点红酒吧。听到行长的话，少妇连忙堆起得体的笑容，轻声开口推辞道：不行，红酒怎么行？太不尊重客人了，就换白的，下午不用去行礼了，我批你假。李长林用一副不容置疑的强硬口吻说道：没关系的，李行，女士不能喝就不用勉强了。我坐在座位上，脸上带着温和的笑意，开口说道：徐总，你放心吧，我不会让他多喝的，小白的酒量我是知道的。哈哈哈哈，我知道你是怜香惜玉，
不过你可真不一定喝得过他。李长富当即哈哈大笑道：“李长富既然都这么说了，我自然不好再多说什么。而且我清楚看到身边的少妇已经把自己杯子里的白水换成了高度白酒。以前在单位，我也经常遇到酒局上领导硬要求女同事喝酒的情形。说实话，我心里实在有点看不惯。不过眼下我和对方还不算熟悉，自然不方便多说什么。精致的特色菜肴被服务员一道道端上桌，李长富也抬手端起了面前的酒杯。徐总，我正式介绍一下，这是我们行的办公室主任牛丽。你身边的美女是大客户部员工白小杰，来吧，让我们共同和徐总碰一杯，好好庆祝我们的相识。李长富举着酒杯朗声开口说道。我端起酒杯，笑着和李长富碰了一下，随即一饮而尽。这种喝白酒的专用小酒杯，一杯不过2钱，喝的又是高档白酒，一口干掉自然不会有什么压力。看着我一口干掉了杯中的酒，李长富也痛快的一饮而尽。徐总真是个痛快人，小杰给徐总倒上，笑着开口说道。来，徐总，尝尝这里的特产大闸蟹。全国都说知名产地的大闸蟹好吃，要我说呀，还真不见得比得上咱们服饰的。身边的白小杰殷勤地替我拿过一只鲜活肥美的大闸蟹，用传统的蟹八件仔细削开蟹壳，将饱满的蟹肉放在我面前的干净盘子里。徐总，您尝尝。白小杰柔声开口说道。我转身对他笑着点了点头，同时近距离仔细打量了一下他。他生着一张精致的鹅蛋脸，细致的五官格外耐看，第一眼不是特别惊艳，是那种温婉的居家少妇的感觉，但越看越有味道。特别是一对漂亮的丹凤眼总溢着淡淡的笑，带着一股隐隐的魅意，身材娇小玲珑，该瘦的地方瘦，该挺的地方挺。酒过3巡，李行长让牛丽和白小杰先出去，二人知道有要事商谈，连忙起身离开。偌大的包间内只剩李长林和我2人。他说之前电话里不方便说涉及您和家庭隐私的事，才约您到这里来。听到李长林说正题，我也点了点头，认真的倾听着。徐总，您知道委托中道律师事务所调查您账户情况的人是谁吗？李长林坐在会客沙发上，身体微微前倾，沉声开口问道。我闻言指尖顿了顿，轻轻摇了摇头，脸上带着几分不解的疑惑，皱着眉开口问道。不知道。怎么？难道我的账户有什么问题吗？不，徐总，您的账户没有问题，非常正常。李长富连忙摆着手，脸上带着恭敬的笑意解释，昨日转入的大额境外资金完全合法正规，因金额超5000万标准线，我已自动升级为我行尊贵 VIP 大客户。此次带白小杰前来，是为对接业务提供专属优质服务。听着李长富条理清晰、态度恭敬的解释，我指尖轻轻摩挲着面前玻璃杯的冰凉杯壁，坐在原地缓缓点了点头，悬在心头的担忧瞬间便去了一大半，心里暗自松了口气。只要钱的来源不是问题，那就根本没什么值得我担心的。今天上午，中道律师事务所的专职律师孙林专程来到我行，申请查询您名下账户的近期交易记录，而委托人则是……说到这里，李长富神色带着几分谨慎，刻意顿了顿，抬眼悄悄看了我一眼，见我正凝神认真听着，才准备继续说下去。是您的岳父。李长富坐在对面，压低声音，缓缓开口说道：“是他。”听到李长富的话，我眼猛地抬眼，脱口而出反问。本来剩下的一点点担忧顿时消失无踪，紧绷的肩背彻底放松，脸上露出了一个全然恍然的表情，心里瞬间就明白了过来。是的，本来按照您现在的账户级别，有着极高的保密权限与严格的风控规则，除了您本人和国家的一些特殊部门外，其他人根本没有权限调查您的账户情况，我们完全可以直接拒绝。李长富看着我，神色郑重的认真开口解释道：“没什么隐私不隐私的。”我说着指尖轻敲了敲桌面，眼底闪过一丝冷意。周娜在得知我买了3000万的房产之后，到现在都没有过来闹，我还以为她转性了，没想到是背后有高人指点啊。李行长，是这么回事。我思忖了片刻，花了几分钟时间把和周娜的事情简单说了个大概。整个过程我并没有强调婚姻里周娜如何对我，只是平静陈述客观事实。毕竟这种事没必要逢人就说，搞得自己像个祥林嫂似的。至于账户里的1个亿，我同样没有解释。在我看来，既然系统能够100%保障钱的来源合理合法，自己就没必要画蛇添鱼多做解释，那样反倒显得格外可疑。李长富听完后神色认真地看着我表示，若情况属实，周娜的确没资格分割财产，还可帮我联系合作的专业律师。听到李行长这么说，我当即点了点头，这话正对我的心思。我虽对周家有怨气，却从没想过拿他们怎么样，毕竟他们是孩子的家人。本想以后大路朝天各走一边，可我没想到离婚协议都写清了，我没拿他们的拆迁款说事，他们却惦记上了我的钱。其实周娜一家的条件还可以，周娜自己有稳定的固定工作，她的父亲是退下来的小领导，每个月都能按时领到足额的退休金，她的母亲是退休教师，每月的退休金也十分可观。一家人现在住着的3居室，房贷也早就全部还清了。一家4口人的收入加在一起，每个月稳定到手的钱足足有3万多块。这样的收入水平虽然比不上大富大贵的豪门人家，但日常日子过得绝对不算拮据困难。只是周娜一向花钱大手大脚，丝毫没有合理规划个人收支的意识。她日常用的化妆品全都是高端1线大牌，几千块的衣服和包包更是眼都不画，说买就买。还经常西周好几次和朋友外出聚餐聚会，每次消费都要花上1-2千块。这样毫无节制的折腾下来，他每个月基本都剩不下几个闲钱。正因为这样毫无节制的消费习惯，周娜才一直打心底里看不起我，满心嫌弃我赚的钱太少，一开口就是朋友买了大牌包包，飞国外度假。
老公送豪车之类的话，每天看我都不顺眼，动辄开口就是各种冷嘲热讽，甚至厉声责骂。每到这个时候，我说话也不是，不说话也不是，开口辩解马上就会招来周娜更难听的厉声责骂，闭口不说话又会被她说成撂脸子，对她冷暴力。想起那段压抑的日子，我甚至有些后怕，无比庆幸和周娜离了婚。再不离婚，我恐怕会严重抑郁，甚至自杀。好在现在这一切都已经彻底成了过去式。至于周娜一家人的纠缠，也绝对早已完完全全在我的意料之中。这一家人全都是视财如命、自私自利的刻薄性格，看到我刚离婚就过上了这么好的日子，不满心眼红嫉妒才是怪事。但不管他们怎么想方设法上门纠缠，我都不会再无底线惯着他们一家人了。离婚时所有的财产都给了周娜，我不仅彻底净身出户，还要抚养刚刚上大学的女儿，而周娜甚至连一分抚养费都不愿意出，可以说是把事情做绝了。现在看我发达了有钱了，就转头想要惦记着分我的财产，天底下哪有这样的好事？眼看着我亮明了自己的态度，李长富当即点了点头，立刻打电话把2个女生又都叫了回来，对着身边的白小杰严肃地交代起专属服务的要求。李航长严肃交代白小杰，他以后就是我的专属服务专员，要详细介绍服务内容，留下联系方式，务必24小时随叫随到，全力满足我的所有要求。白小杰连连点头应下。这顿饭吃得十分舒心，足足吃了1个多小时，酒也喝了6、7两。酒足饭饱之后，几人离开同福雅住，一同坐轮渡来到码头。一直等待在这里的林蜜雪看到我下了轮渡，连忙将车子开过来，又下车打开了车门。她本就是个喜欢物质享受的女人，以前是没条件，只能眼馋那些有钱人的生活，现在有了钱，当然要尽情享受。当她把车子稳稳停在装潢奢华大气的饭店门口，享受着门童躬身上前开车门的尊敬接待，和周遭其他客人纷纷投来的羡慕眼光时，那种虚荣心得到极大满足的愉悦，是她过往20多年人生里从未体验过的全新珍贵感受。如果说一开始她对于以这种不明不白的身份跟在我身边，心里还藏着些许别扭与说不清的不舒服的话，经过2天1夜顶级有钱人的奢华生活体验，他已经深深迷恋上了这种纸醉金迷的感觉，再也回不去从前平淡的日子了。看到林蜜雪从车里缓步下来，等候在高档饭店门口的李长林目光顿时一亮，眼前这个女人虽然一眼看去年龄已有30多岁，但那种从内到外的成熟风韵，就像一颗汁水饱满熟透的水蜜桃，对男人有着无穷的致命吸引力。特别是她那张酷似当红知名明星的脸，再加上好到极致的玲珑有致的身材，任何正常男人看到她的第一眼都会忍不住心生旖旎遐想。不过李长富毕竟是见过大世面的人，尽管微微失态，也立刻迅速调整好了自己的状态。徐总，我们行里特意专程为您精心准备了一些专属宝礼，您让司机帮忙打开一下车子的后备箱，我安排专人给您搬进去。李长富脸上挂着谦和得体的笑容说道。李航，你实在太客气了，这多不好意思。我笑着开口客气地回应道，这怎么能是客气呢？这都是您作为我行最高等级顶级 VIP 大客户理应享受的专属尊贵配套待遇，以后我们每个季度定期都会配送，您到时候直接告诉小杰准确的日常送货地址就可以了。李长富依旧满脸笑呵呵地说道。既然李长富都把话说到这份上了，我便不再假意客气，让林蜜雪打开了车子的后备箱。很快2个穿着笔挺银行制服的男员工搬着箱子提着袋子快步走了过来。我随意扫了一眼，有高档白酒、香烟、茶叶，还有进口水果与营养品。光是眼前这几件精致的东西，市场价值最少都有1万多块，这就是顶级 VIP 客户的专属待遇吗？还真不错。我看着几乎塞满后备箱的东西，心情愉快地想着。徐总，关于律师的事，我已经专门交代白小杰，稍后会有本地金牌律师联系您，具体的要求您可以和律师当面详聊，如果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随时给我打电话就行。李长富满脸热情地说道。我点头道，谢后随即向自己的车子走去。一旁的白小杰很有眼色地帮我拉开车门，还贴心用手挡住了我的头顶。稍后发您 VIP 服务内容，方便加个微信吗？手机号就是微信号。我坐进车里后，白小杰探身车窗外笑着说。我点头关上车窗，车子开了一段，林蜜雪好奇问他是谁，我说是服务专员白小杰。他闻言轻笑，我追问缘由，他说感觉他该是老师，不该是银行职员。林蜜雪笑着说道。听到林蜜雪的话，我愣了半晌，突然明白了他的意思。2个人在车里闲聊，我倒也不担心影响林蜜雪开车，一来他的确像自己说的是开了10几年车的老司机，豪华轿车安全性能绝佳，给我们的感觉就一个字稳。2来豪车自带的主动避让属性也让他驾驶更轻松。叮铃铃，一阵清脆的电话铃声突然响起，我掏出手机低头一看，来电显示赫然是周娜。喂，我没多想，指尖划过屏幕直接接通了电话。电话那头，周娜的声音冷冷的传来，裹着一股沉甸甸的低气压，还是那种我无比熟悉的强势感觉。我下意识皱了皱眉头，紧紧握着手机的指尖微微收紧。好，在哪聊？顿了顿，沉声说道。锦江园，顺便参观一下你的豪宅。带着浓浓的嘲讽意味，周娜开口说道。隔着冰冷的电话，我都能清晰听出她话里一股浓重的咬牙切齿的味道。行啊，来吧，到门口给我打电话，我让保安放行。我说完这句话，毫不拖泥带水的直接抬手挂断了电话。电话那头，周娜看到我居然主动挂了她的电话，死死握着手机的指节音用力泛白，原本阴沉的脸色瞬间变得无比难看。行啊，徐福海，刚离婚2天，居然敢挂我电话了，长能耐了啊！周娜咬着后槽牙，满脸戾气的恨恨说道。
周娜给你打电话了。平稳握着方向盘正在开车的林蜜雪，自然也听到了我刚才电话的全部内容。等我挂断后，轻轻侧头看我，随意问道：要和我当面谈谈，你感觉挺准啊，怎么知道是他？我看着他，嘴角带笑的开口问道：女人的直觉，别忘了，我可是她闺蜜呢。林蜜雪眨眼笑嘻嘻的说道。刚好车子驶入小区，车库闸仪自动抬杠，她开着车直接驶入了地下停车场。我挑了挑眉，嘿嘿笑着开口说道：的确是好闺蜜，人家刚离婚，你就把她前夫睡了。不是你睡我的吗？林蜜雪眼波流转，带着几分矫狂促狭道：谁睡谁不都一样？我随口调侃道。离婚后又获得了系统的我，不知不觉间心态已经发生了巨大变化。像这样和林蜜雪打趣互撩，放在以前我绝对不敢做，现在却像呼吸一样自然。好吧，你说都一样就都一样。老徐，一会儿周娜来，我是不是应该回避一下？林蜜雪看着我轻声问道。回避为什么要回避？听到她的话，我满脸奇怪地问道。她现在本来就带着满心怨气，觉得你肯定背着她隐瞒了这么有钱的事实，这次上门就是兴师问罪来了，你再让她看到和我在一起，你就不怕他当场发疯？林蜜雪看着我调侃道。蜜雪，你说的有道理，以他的性格的确有可能这样，那你说怎么办？我笑着把难题抛回给他。林蜜雪想好应对周娜的主意，我笑着夸她是天才。她轻叹着打趣自己的处境，轻打方向盘，把车稳稳地停在车位上。我们相约上楼，她贴心地哄着我说晚上讲睡前故事。我下了车，任由林蜜雪搂着自己的胳膊，像一对真正的情侣一样。我和林蜜雪一同来到电梯前，乘梯上楼，抬手推开厚重的房门。林蜜雪温柔地替我脱去外套，又贴心弯腰帮我换好软底拖鞋。眼看我在客厅宽大的沙发上安稳坐下，转身去给我泡了一杯温热的绿茶，还细心摆上了一个装满新鲜鲜果的精致果盘。我坐在宽大柔软的沙发上，林蜜雪放好东西后，看着我柔声开口：老徐，你先看会儿电视吧，我去把地拖一下。林蜜雪说着便迈开轻快的脚步，转身朝着干净的卫生间的方向走去。刚走2步，纤细的手腕却被我伸手轻轻拉住。等下。我坐在宽大柔软的沙发上，握着她的手腕，看着她轻声开口叫住她：先去洗洗吧。我随手面前的茶几上抽出一片干净细腻的纸巾，慢慢抬手帮她轻轻擦了嘴角沾到的细碎痕迹，声音放得格外温热柔和地对着她说道。我依旧坐在宽大柔软的沙发上看着她，林蜜雪连忙轻轻摆手，柔声开口：不用，没事儿，老徐。林蜜雪说着便转过身，从面前的实木茶几上拿起一个干净透亮的玻璃杯，倒了半杯温凉干净的白开水，缓缓仰头几口就全部喝了下去。这样就行了。我依旧坐在宽大柔软的沙发上，喝完水的林蜜雪放下杯子，眉眼弯弯地看着我，笑着说道。林蜜雪说着，随即轻轻凑到我面前，微微张开粉嫩的嘴巴，对着我哈了一口温热的气，笑着开口：你闻闻。你闻闻，什么味道都没有了。我坐在宽大柔软的沙发上，脸上带着几分无奈，皱着眉头，轻轻伸手推开凑到面前的她娇俏的身影，故作淡淡的嫌弃开口说道：去，一会儿睡觉前好好刷个牙。我嘴上嫌弃的说着，心里却是忍不住暗自嘀咕，还真是没什么味儿。坐在宽大柔软的沙发上的我看着她，林蜜雪看着我的样子，顿时大笑着说道：哈哈，你还嫌弃？林蜜雪说着，随即脚步轻快地转身朝着卫生间走去，再回来的时候，手里已经拿了一个干净的拖把，弯着腰认真地擦起客厅光洁的地来。我坐在宽大柔软的沙发上，看着弯腰认真擦地的她，忍不住开口：林蜜雪，你就是个妖精。林蜜雪抬头笑着回怼：徐福海，你就是个不正经的人。你等着，今天晚上非得好好收拾你一顿。我笑着回他：行啊，某人明天早上别嚷嚷腰酸背痛就行。我坐在宽大柔软的沙发上，心里忍不住琢磨，可为什么林蜜雪这样我就不讨厌呢？不但不讨厌，反倒还有些真心的欣赏。想了好一会儿，我还是把原因归结为林蜜雪太会了，明明有心机，却就是让你莫名的舒服，让你完全讨厌不起来。就在这时，电话响了起来，我掏出来一看，正是周娜的。我到门口了，你跟警卫说吧。接通了电话，那头传来周娜的声音，冷漠中带着一丝急促。您好，是徐先生吗？门外有一位周女士要找您。片刻之后，我听到那头传来一个恭敬的声音：对，我是6栋601的业主徐福海，你让他进来吧。我和气地说道。电话那头的警卫依然用恭敬的语气说道。片刻之后，门铃声响起。好的，徐先生。我起身来到门口，拉开了防盗门。门外，周娜穿着一身黑色的套裙，挎着那个我熟悉的某品牌包包，站在对面，脸上笼罩着一层寒霜。她一言不发看了我片刻后，几步来到客厅中间，打量着眼前这奢侈的巨大的客厅。周娜胸口强烈起伏了几下。大咪咪，你怎么在这儿？刚要说什么，却突然发现了正在拖地的林蜜雪。娜娜，你怎么会来这里？看到林蜜雪在这里，周娜一脸的怨气全都化成了意外。你不是和徐哥已经离了吗？我看着林蜜雪脸上那擦充满意外和惊慌的表情，心里不由得暗自好笑。心道女人果然都是天生的演员。周娜猛地转身，几步来到我跟前，指着林蜜雪问道：徐福海，这是怎么回事？蜜雪怎么会在这里？没理情绪激动发火的周娜直接走到宽大柔软的沙发前坐下，懒懒地对着一旁的林蜜雪说道：林蜜雪，你自己说。林蜜雪连忙放好拖布，小心地来到周娜面前，撩了撩垂落的发丝，轻声解释：娜娜，你别生气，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看着周娜不断起伏的胸口，林蜜雪带着慌乱的神色连忙开口解释：徐哥他在我们公司买了这里的房子，3000万的豪宅，
成交后，徐哥直接升级成了我们公司的尊贵级别业主，享受专属专员服务。之后，徐哥就指定我做他的专属服务专员。我本来是满心抗拒，不愿意接下这份专属专员工作的，可公司态度强硬，明确跟我说，要是我不来服务，就直接把我辞退。娜娜，你知道我现在住的那个老旧小房子，每个月光租金就要花掉1大半工资，如果被辞退，我就只能睡大街了。林蜜雪说到这里，眼眶瞬间泛红，眼底隐隐有委屈的水光晃动。她一连深吸了好几口气，才强忍着没让积攒的泪水流出来。听了林蜜雪这番带着哭腔的话，周娜眼里的戒备瞬间消退了大半，抬手轻轻拍了拍林蜜雪的后背，柔声安慰。周娜对着林蜜雪沉声开口安抚道：“没事，秘密，我一定替你和这个混蛋讨个公道。简直反天了，他还敢明目张胆欺负我的好姐们儿！”她转头怒视着沙发上的我，满脸怒意的厉声开口质问徐福海：“你买房子的事情，我先不和你计较分毫。你明知道秘密是我最好的闺蜜，居然还特意指定她做你的专属服务锅员，甚至故意使唤她给你拖地，你这人怎么能这么过分呢？”看着渐渐陷入疯狂情绪的周娜，我面无表情，缓缓站起身来，伸手关掉了客厅里正在播放的电视。我看着情绪激动的周娜，语气平淡不带一丝波澜的缓缓开口：“没错，我就是让她给我提供专属的业主服务，怎么了？我就要让她在这里给我拖地，给我洗衣服，给我做饭，给我当专属的私人司机，怎么了？”说完这些话，我眼看着周娜的脸色已经变得铁青，我没有丝毫收敛，再次对着脸色铁青的周娜火上浇油道：“我还要和她在一起，让她天天陪着我，怎么了？”听到最后这句话，周娜的眼睛瞬间变得通红，歇斯底里的对着我吼道：“隋福海，你个混蛋，我跟你没完！”说完，周娜像一头发疯的母兽般朝着我猛冲了过来。周娜发疯一样冲到我的面前，右手高高扬起，带着怒意狠狠地朝着我的脸上抓下来。我像是早就料到了她的动作，伸出一只手精准地捉住了她的手腕，随即冷冷地说道：“周娜，如果你能好好说话，就坐下来聊两句；如果你还是这么发疯，别怪我不客气。”周娜的手被我牢牢抓住，情绪变得更加疯狂，尖声叫道：“不客气，我看你怎么不客气！徐福海，你个混蛋，我今天非要撕了你！”眼看着周娜发疯一样冲着我又体又骂，林蜜雪连忙上前柔声劝说。我眼看着周娜越来越疯狂，手上一用力，直接将她扔到沙发上。柔软的海绵没让她受伤，怒火却更盛。她抓起绿茶杯朝我扔来，被我躲过杯子摔碎，又掀翻果盘。我问她闹够了吗？砸的杯子值6000块。她愣后嘴硬。我反问：“你不应该赔吗？我们什么关系？谁允许你乱砸东西？我要你赔偿有问题吗？”我冷冷地问道。周娜满脸嚣张地瞪着我，厉声嘶吼：“徐福海，你别吓唬人！什么你的房子？我告诉你，这房子有我一半，这里面的东西我想砸就砸，你能怎么样？”周娜听到我的话，心里瞬间有些发虚，指尖不自觉地微微蜷缩了起来。周娜攥紧衣角，很快稳住慌乱的心神，想到来之前父母给她出的那些万全主义，底气瞬间回笼，嘴上却强硬了起来，梗着脖子冲我高声喊出：“有你一半！”听到他的话，我当场就被气乐了，嘴角勾起一抹眼底满是嘲讽的冰冷弧度。我收敛起脸上的所有笑意，冷眼看着面前满脸涨红的周娜，缓缓开口：“刚刚你说到这个房子有你一半，我想请问你懂法吗？好歹也是受过高等教育的知识分子，怎么会说出这么可笑的话？”周娜瞬间炸毛，狠狠拍着面前的桌子，眼底满是怨怼的冲我厉声嘶吼：“隋福海，你少给我讲什么法不法的！我问你，我们没离婚的时候，你为什么背着我藏了这么多钱？没看出来啊？平日里看你那么老实，原来竟全都是装出来的！我和你整整过了16年，平时你连个好点的名牌包都不舍得给我买，现在刚离了婚，转眼你就拿出3000万买了这么好的江景大平城，你的良心不痛吗？”周娜坐在那里对我一通数落，越说越委屈，最后通红着眼眶，居然掉下了眼泪。只是面对这样声泪俱下卖惨的周娜，我并没有半点心软，面无表情地嗤笑了一声，继续用平静而不带一丝感的话说道：“周娜，念在夫妻一场，我就不追究你来我家里私闯闹事这件事了。不过你牢牢记住，这绝对是最后一次。还有，说话要讲真凭实据，结婚整整16年，我的工资每个月都一分不差的如数上交，手里留下多少钱，你心里最有数。说我藏钱，好，拿出证据来。如果没有证据，请别在这里乱说话。”听到我的话，周娜腾的一下站起来，死死瞪着我说道：“证据？好啊，徐福海，你别以为没有证据我就拿你没办法。我告诉你，证据我一定会拿到的。现在是法治社会，一切都要讲法律讲道理。我已经请了最好的律师，你等着上法庭吧。”听了这些话，我忍不住笑了。好啊，我等着你的律师函。我还是那句话，只要你拿出证据，别说分你一半，都给你也行。好，徐福海，这可是你说的，你给我记住了。周娜气呼呼地说道：“对，我说的，你去让律师调查吧。对了，没什么事的话，可以走了吗？”我笑着问道。周娜听着这句话，不自觉地又打量了一番四周。“我们复婚吧。”周娜突然扭过身体看着我，双手抱胸，淡淡地说出复婚的请求。“你是不是在开玩笑？”我满脸错愕地反问他是不是在开玩笑，他却坚称自己没开玩笑，还拿孩子当借口说想给然然一个完整的家。听了他的话，我一阵无语，看着眼前这个女人，我实在想不到她是怎么有勇气说出这些话。